孩子睡觉经常打呼噜，是不是孩子就睡得香，还是玩累了？许多家长都这么认为，其实这可能是睡眠障碍的警告。儿童睡眠呼吸障碍有很多症状，打鼾是比较常见的，另外还有可能夜间不愿意盖被子、流口水、尿床、梦魇、梦游都有可能提示。这个病会影响孩子深度睡眠质量，出现白天打盹，长期还可以出现语言缺陷、食欲降低、吞咽困难等等。造成这个病的原因有很多，比如肥胖、腺样体肥大、反复的呼吸道感染、哮喘等等。那该怎么治疗呢？首先要明确病因，如果是肥胖所引起的，尽快减肥；如果是腺样体增生所引起的，轻度的，可以通过改善睡姿等方式来进行纠正；严重的就需要进行手术治疗了。不及时纠正的话，除了影响睡眠质量以外，还可能形成腺样体面容，也就是说，孩子面部的发育会变形，出现上唇翘起、下颌骨下垂、牙齿排列不整齐，影响容颜。因此，儿童打鼾甚至有可能比成人打鼾的问题更严重。家长们要引起重视，及时到医院筛查，有问题早些处理，孩子睡得好了，才能长得好、学得好。